股票一定要有人做，没有人做的股票不会涨。到底是哪一些股票是有人做、有人在重压的呢？什么是飙股？看我节目就知道。什么是预约涨停人生？看我的节目就知道。全国的观众，全国的投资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准时收看《决战筹码》。你好，我是谢逸文。好，今天涨300多点，那最大的功臣就是台积电。台积电为什么能够大涨？好，因为它礼拜四要法说。那先做一个这个荧幕当中、节目当中的一个问卷调查，有没有人认为说台积电这次公布法说，它的资本支出会下降，或者是对未来的展望，他会认为说出来的东西是负面的东西？应该大部分的人都知道，大部分的人都猜测得到哦，资本支出增加啦，对未来的这个前景看好啦，哦，未来的这个 AI 伺服器的需求还是会大增，哦，应该大致上这个方向、这个想法，好，我认为是对的啦。我给各位的答案，对我来讲，我也是肯定的。好，那问题来了，法说之后，这个股价到底会大涨还是大跌？好，那这个事情常发生，预测这种事情常发生在什么样的事情上面？就是说哪一些公司或者是股价上面。第一个，我们常常遇到，比如说一年一度的这个苹果要发表新机，那我们都会做一些事前的猜测。记不记得这个9月份上次这个苹果发布这个 iPhone 16？ 好，我们给各位的这个答案是什么？我们说不会很好，为什么？因为五六月份就台厂的供应链来讲，就他们的营收来看，就我们所这个旁敲侧击之下，并没有因为 iPhone 16拉货而让所谓的这些公司营收大增，反而营收大增或者是创新高的公司，它的这个营收的来源是来自于所谓的 AI 或者是伺服器。所以我们跟各位笃定，跟各位讲什么 ？iPhone 16不会大卖，果然出来没有亮点，好，这个 AI 的功能这个延宕 delay。中文版甚至于到明年才会出来，所以 iPhone 16卖得好不好，大家心知肚明，对不对？我们常讲这个事出必有因嘛，对不对？好，那再来就是常常会出现的，就是这个辉达，要公布它这个，比如说上个月或上一季的营收，那对未来的谈话跟展望，也会出现了一些所谓的这个猜测性的一些想法。好，为什么？因为会有这个压好压坏的这个赌盘买盘，好，会做事先的布局跟介入。那我们常讲，包含苹果也是如此，包含这个辉达也是如此。你会发现有一个特色，近年来大致上都是如此。什么特色？事先预测，包含这个资本支出研究报告，对过去未来的展望是很好，预测它是很好的公司，它都会先涨。公布完了以后呢，如果是符合市场上或者是学者或者是一些所谓的专业的机构投资机构，如果是符合事前的预测，一样是利多哦，符合预测哦，之前涨的公布完之后就会下跌，对不对？没错吧？好，这个是礼拜四要公布法说嘛，要法说啦，他讲他对于这个未来的资本支出跟公司未来的展望，这个是事先，这个法礼拜四才法说，今天礼拜二嘛，那这个是事先涨还是事先跌？这事先涨，对不对？好，我敢跟大家做一个大胆的预测，什么样子的预测？就如同我们预测苹果财报未来的法说之后的这个涨跌，就好像我们预测 NVIDIA 辉达，这个对未来的看法，展望财报，甚至是预估财报，那跟这个法说之后涨跌是一样的意思。我大胆的跟大家做预测，台积电法说之后会大回档，会大回档。也就是说，法说之前，明天可能就会见高点。
好一点的话，法说之后的第一盘见高点。老师，你怎么对台积电这么没有信心？我不能拿把股价跟操作上的输赢，好，跟实际的所谓的公布法说，哪怕它是非常漂亮、好的营收展望跟数字，我不能把它混为一谈，我不能把它混为一谈。哦，那实际上你举几个例子，你其实我不用举例子，如果你长期看我的节目，每一次对 NVIDIA 跟台积电法说的财报，我大致上我的看法都是如此，先涨就是后跌，先跌就是后涨。哦，就我们常讲的这个，就这个产业的趋势做一个所谓的正旋坡一样的意思，涨超过了，大家发现说，这个已经把未来的股价都算进去了，开始回档到了一个低点，大家觉得说，这个台积电好像对未来的展望又开始做提升了，我们开始慢慢涨。好，如果是先涨，法说完就是跌。好，如果是先跌，法说完就是涨，整体趋势没有改变，整个大趋势没有改变。什么叫大趋势没有改变？整体的大趋势还是往上的，可是会来来回回。你来看一下谢老师讲的准不准？好，这次涨到将近前高了，差五块钱嘛，高点1075，前次最高点1080，好，台积电历史的高点。好，那这次的法说跟对未来的展望一定是非常的好，包含资本支出也会增加。可是你会看到许多的设备股、零组件开始在出现高档震荡。好，再在的原因都告诉你，有特定人已经预估什么？台积电其实它的资本支出，包含对原料、机器设备、材料这些资本支出还是会持续的增加，对未来的展望还是会很好，跟 NVIDIA 一样。可是怎么样？股价短线上已经来到了所谓的高点，也就是说，我们说这个是趋势，这是趋势，它已经有点来到所谓的正旋波的高点，它应该要做修正。无论是股价的修正还是乖离的修正，它应该要走那一段路。你看我讲的准不准？我再说一次，直接讲结论啊。明天可能会有卖压出来，至少是一个短线上的卖压，股价修正的卖压。好一点，法说完之后，礼拜四哦，可能礼拜五它应该是盘后做法说，礼拜五见高。所以理论上来讲，至少这两天你不能去买台积电。应该全台湾没有分析师会跟你讲说，这个台积电是不能买的公司跟股票，只有这两天啦。先涨就是后回，先回就是后涨，就是那么简单，就是那么真的那么简单。如果你有长期来看，那你买台积电当然没有问题啦。你任何时刻买，我觉得都没有问题。无论你买在正旋波的高点跟低点，那当然那是可以的嘛，那是没有问题的嘛，对不对？可是如果你要正本清源，你要去买一些稍微低位接一点的，跟台积电这一波所谓的需求相同的这个寿司，相同的来源，台积电的寿司在于哪里？不是手机嘛？它的晶片需求量最大的不是因为手，它的晶片的这个需求量最大的不是手机，是什么？是 AI， 是伺服器的部分的晶片的部分嘛？那你与其如此，你买低位接的，你不如去买广达。这我们讲很多次了，从250块的广达到现在快要300块。老师啊，这种股票会不会这样很快就飙上去？难啊，除非你看到它的营收数字进入了成长期。成长期不是只有数字变大，成长期是什么？一样是成长，可是成长的速度扩大。哦，你现在看到 AI 伺服器那些老 AI 的股票营收成长会不会很稀罕？会不会很稀奇？不会嘛，对不对？辉达董事长也讲啊，那个男人黄仁勋也在讲啊，这个 Blackwell 跟这个所谓的这个伺服器的需求非常非常的大，你现在还看不到那个成长的爆发期，对不对？可是各位，现在股价要飙要比的是什么？是你不断你不只是成长，你成长的速度，比如说你上个月成长 30%， 你这个月是成长 60%， 在成长的过程当中，你那个比例还要放大，那才会飙嘛。可是你真的进入所谓的 AI 的这个所谓的这个供给的这个交锋期吗？还没有吗？现在是怎么样？需求大于供给，现在是你做不出来，你尾户走，所以你会看到很前段的，我们讲前段就是说在晶片制造那个 CoWoS 那个部分，
你看到很多股价大涨，它的原因在于哪里？它涨的地方在于哪里？现在就前端的部分，营收在大幅度成长，包含高速传输、光通讯、细光子。当然，今天细光子跌，我等一下会解释。所以你会发现一件事：等到真的成品开始成长大爆发的时候，是营收倍数成长，不是只有成长。而、我跟去年比成长，我跟你讲，股价不一定会涨。为什么？因为你之前就已经大涨过一波段了嘛。你之前在这个在，不要说草创期啦。初期转型成长期，你已经涨过一段日子了嘛？你现在的位阶又比当时还来得高，所以你这里如果还要持续突破上去，你势必要怎么样？是营收成长大幅度提高，是成长提高，懂我的意思吗？不是营收成长而已，是要成长提高。我刚刚讲的哦，你去年营收成长 30%， 我比去年还要成长多一倍，我今年成长 60%。哦、那股价就上去了，可是时机到了没有？没有。可是各位，如果就位阶来讲，以同寿司来讲，就 AI 晶片的部分，台积电的需求，跟所谓的伺服器的需求，跟 AI 相关的一些这个周边公司的这个需求，我认为你不如去买上类似像这样子的位阶的股票。台积电这两天不要追，可不可以买？可以买啊！如果你真的很急的话，你随时都可以买。如果你不急的话，你等他法说之后拉回再来买，好不好？这是我对台积电的想法，跟一向以来只要发生所谓的这个大公司的一些所谓的营收报告，我们都要做一些预测，包含这个这个 FED 的这个会议的这个看法跟降码。哦、甚至于是一些所谓的这个预测一些东西、哦、那也顺便告诉大家这个我的想法，跟大家做一些所谓的分享，好不好？理论是什么？台积电的资本支出一样会看好，对未来的营收展望还是会看好，可是股价因为不要说它利多出不进啊，就是它事前已经反应过了，我再说一次，它事前已经反应过，大家已经预测到了，事前已经反应过了，所以真的当利多实现之时，从他嘴巴这个法说上面讲出来事实，反而会有短线上的卖压出笼。 OK， 可以吗？快一点的话是明天，为什么？很简单嘛，因为明天有一个所谓的结算，那你现在还有39000多口的外资期货空单，那也有可能顺势做一些所谓的高档拔档出脱、哦、有没有这可能？当然是有啦，好不好？所以我跟你说，今明跟法说之后的第一盘，我认为就是一个相对的小高点啦，好不好？并不是看坏大盘，并不是看坏台积电，也不是看坏法说。OK， 好，另外今天的主角，那当然是细光子啦。哎，老师，今天细光子表现好差，甚至有些股票杀尾盘。好，我们先讲，从九月份开始跟各位这个聊的这个，来，我们进制卡，就是那个光。哦，十月份不只是光辉的十月，那台股我觉得十月份就是这个光，什么光？细光子的光，当然里面包含了所谓的高速传输里面的这个光通讯传输，哦，部分一些所谓的周边的或者是非主要的股票，我们都有做到。好，当然我们讲到这张股票，大家第一个就是想到就是所谓的哦这个光盛，哎，光盛今天有点开高走低，留上影线，而且今天的量稍微有滚出来的一点，15054张。当然，今天看到开高走低，甚至于你看到其他股票，比如说3450的联军，从涨停板打开到收在平盘附近，大概只有半个小时的时间。大家第一个想法是什么？大家可以跟我讲，第一个想法是什么？很多人都会告诉你说，细光子在割韭菜了，对不对？好，那个涨了一个波段了嘛，好，尤其是这个3450，好，这个开始在割韭菜了，从涨停板打开到平盘附近小涨啦，好，我们就把它称为到平盘附近，应该我说的平盘附近在这里啦，好，从涨停板杀到这边大概只有十几分钟或十分钟的时间而已，老师，这个摆明在割韭菜。好，你如果你认为是割韭菜，我告诉你，割韭菜有个特色，什么特色？它一定要爆大量，有上影线没错啦，对不对？
割韭菜一定要爆大量。好，这个叫五日线，这个叫月线，这个叫季线，对不对？好，那你说这个上影线就叫做割韭菜，没有爆大量的状况下，你就说是割韭菜。请问你啊，没有量要割谁？我今天谢一文谢老师会不会带你今天去买联军？不会嘛？看公嘛，咱要去买低档或者说要去买高档的时候，顶多持股续报而已啊，对不对？顶多持股续报而已嘛。为什么？我怎么可能今天会去带你去买联军？我怎么可能今天带你去买光盛？顶多就持股续报而已嘛，包含联光通，包含光环。我顶多带你持股续报，我怎么可能今天带你去做加码？而且你今天讲句很实在的话，这个怎么加码？今天涨停板盘中的时候锁那么死，我怎么带你去加码？对不对？不要说会不会加码，我连买单都不会叫你挂嘛，对吧？没错吧？好，如果你说要是割韭菜，那很简单，涨停板打开之时，这边一定要爆大量。就是有人不断的到货，当然你要到货，你要很简单，你一定要有很多的买单在这里做承接嘛，对不对？我甚至于让你反手杀下来，杀到跌停，我让你迅雷不及掩耳嘛。哦，你被求求不出来，被考考不出来，为啥？你袂赴嘛？甚至于怎么样，从涨停打到跌停，我短线的人，你钱不够的人，我还带你违约交割，这才是我真正要的目的嘛。我把钱全部弄便宜了，所以因为我是要割韭菜嘛。你有看到量，可是你看到大量了吗？好，你有看到杀下来，请问你他杀到你卖不掉吗？那我给各位的结论是什么？会不会是在吓你？来，再看 K 线，以 K 线的角度来讲，什么叫割韭菜？大量叫做割韭菜吗？这个有没有割韭菜的现象？没有。我今天讲句很实在的话，连这里的量，连这里的这个高点，这个量都还不到，请问你怎么割？如果他今天是很急很快的急涨上去，那很快速的割韭菜，有没有可能？有可能，五颗零，一黑吃三红啊，哦，头部贯穿啊，加上一个大量，我不需要天量，我只要大量就好，我只要把我的部分出掉就好了嘛。我管你谁割谁，我管你谁上车，反正我自己的部分我就先下车了，对不对？如果是特定人的话，一定这么想嘛。可是各位，这里的量呢都没有过这里的量，而且我刚讲到一个重点，如果是急涨上去的话，那很需要这样子的做法。为什么？我自己先下车，我自私就好了啊。它是慢慢的涨，在慢慢的涨升的过程当中，你会发现一件事：这个时候的筹码不断的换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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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断的换手。好，就好像一条公车，有没有一个路线上上下下，上上下下？没有人从头做到尾，请问你，请问你，在这样的状况下，筹码不是是大家看好它，不是那么集中在几个人的手上当中，何来的割韭菜之有？除非他是大股东，那如果是大股东，那要被割也是应该啦，被割也是应该啦。所以各位，有没有一种可能？我帮你赶下车，我后面还有一段，哦，再来就是要讲这一档，哇，老师啊，今天杀到跌停，联雅，对不对？我们也跟各位讲过了嘛，哦，八月份字节大概1.3块吧，哦，九月份字节大概也是1.3块，两个月赚2.6，哦，抱歉，不是。抱歉，不是这一档，是那个是重达。我们先讲联雅，联雅业绩有没有出来？抱歉，联雅业绩没有出来嘛，赔钱。今年上半年还赔钱哦，人家光盛是赚钱嘛，所以人家先涨没有错嘛，对不对？好，一路上来，我们刚说的要割韭菜一定要有量，要割韭菜一定有量。各位，这有量吗？这今天1000多张。1000多张叫做割韭菜哦，老师，那为什么能达到跌停？好，来各位听我讲完，好，来你进照电脑，从这里开始在往下滑之时，因为它20分钟一盘，我看到往下的走势之时，我赶快要找卖，找股票卖。电视报道一报，大家一讲，哇，好像真的，好像要杀到跌停，好像要割韭菜了。为什么大家要急着卖？
因为它二十分钟一盘，如果我在这一盘没有卖掉，我还要等下一个二十分钟。如果我今天没有卖掉，我还要等到明天的二十分钟，又二十分钟，又二十分钟。那反正怎么样？反正我只是赚多跟赚少的问题。所以我看到稍微回档的跌势当中，我看到了其他的 CPU 细光子在杀的过程当中，那我干脆归去，杀个归痛，我归个卖卖掉好啊。哦，所以变成造成是一个筑跌的状况，变成造成是一种筑跌的状况。我不认为是割韭菜啦，一千多张要割韭菜，除非公司出了事情了嘛。那你妄自揣测说股票只要跌停就是割韭菜，那我觉得这个看法太过偏激啦，好不好？所以谢老师给各位结论啊。让子弹飞一下，细光子的股票我手上还有，让子弹飞一下，好吧？我还是看好，就是这个光，好，我还是看好吃光用光为国争光，开玩笑啦，哦，这个就是光的意思啊，好，光通讯的股票来，各位，4903的联光通，你说它涨这么多，给它回档，叫做真的，我觉得哈，这个。刚碰五日线来，你当然要做停利可以啦。可是来各位就量价关系来看，你说高档上影线长 A 棒都出现了啦，可是量有没有大增？你说它正常涨这么多，回档修正或者是震荡休息，我跟你讲，它就算休息了再五天十天，我都不会觉得怎么样。为什么它从二十几块涨到四十几块了吗？那只是因为说有一些股票达到跌停，你就认为这样子的股票都是割韭菜，我觉得言之过早啦，好不好？4956的光弘也是如此，人家那个。对，你说这档股票你不去碰它还有道理？为什么？短线乖离过大了嘛，涨就是涨停板，啊跌就开高走低长黑棒。老师我会发，可以啊，这个你可以不要买，没问题啊。而且怎么样，有短线的券商在做进出，你可以不要买。可是其他股票你不能跟我说是割韭菜啊，对不对？光盛是割韭菜吗？联雅是割韭菜吗？4977的重达是割韭菜吗？当然不是嘛，好不好？拉回修正另外一回事，要做加码或减码我自有打算。可是我觉得有一个族群真的你没有买到好可惜。什么族群？广告当中节目完回来的时候，我们再来，广告完了以后我们再来跟各位解释。休息一下，等一下回来。陈乐部欢庆光辉十月，特别推出双十入会礼，只要1010，只要1010，仅此一档，倒数一天，机会不再，尽情把握。查在线02-2752-5868，2752-5868。陈都统部三大保证：第一保证，正派经营，绝不和公司派大股东主力坐手勾结坑杀散户。第二保证，诚信为本，以绩效诚信为公司营运主轴。第三保证，带进一定带出，精选持股，持股集中，保证带进一定带出。陈通统部拥有股票期货双证照，带您领先洞悉市场，稳健获利，无往不利。陈通统部值得托付。02-2752-5868，2752-5868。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欢迎回来，各位。我所说可惜的东西，什么股票，什么类群？来，我们进制卡，叫做灵光三兄弟啦，8249的灵光，8032的光灵，84538的东友。这两档股票已经连续涨好几天，现在都比较没有人注意它了。赶快回来，面板旗散清封装，赶快回来。还有没有机会？有机会。这个是被怎么样？被停牌嘛？下礼拜一要回来，赶快来嘛，好不好？可以吗？讲得够明确、够明白的话，来各位，全面推出1010的专案，最后一天双十特案，非常的优惠。拨电话进来，来问一下什么叫双十特案，最后一天，明天见。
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